Hello，各位小伙伴们，大家好呀！悄悄告诉你，这是从哥布林窝里面刚刚救出来的一箱女骑士，是技嘉的显卡，上面贴满了标签，上面写的是严重拿笔，拿什么笔？哦，氧化，严重氧化。看来这箱显卡不一般呢，总共是三张，也没有那么多了，三张显卡都是一样的型号。技嘉的 RTX 3070，这下真的技嘉了。先给它拆开来看看，内部呢同样也是布满了箭头标签，箭头标签每指向一个地点，就有一个地点氧化。我去，连后面也没放过，不过还好啊，没有修过，起码核心与显存都是原装的。还好，不像我之前接过某品牌售后退回来的一张维修卡，拆开一看，里面芯片都换完了都。修之前呢，先来打一遍核心的几个供电电力阻值，都没短路，还有拯救的机会。我去，这个侧板能有这么新吗？这个侧板可不像是原装的呀，这应该是后换的吧。三大显卡我全部都拆开了，扯下来一堆的箭头标签，确实是三大显卡都是腐蚀氧化了。但是经过我的测量呢，它的核心与显存都是没有问题的，几个相关供电的对立阻值全都正常，没有短路。那么按照我的习惯呢，像这种都要先把身子给洗干净。很多人问我这个用的是什么东西洗的，那我说我水龙头里面喷出来的全是洗发水，你信吗？这个一般水洗的话，一般都是没问题的，但是一定要注意，洗完之后不能放，洗完之后要立即烘干。一般像我清洗完之后，都是放烤箱里100度烘个12个小时，烘得干干净净，什么水分子都给你烘得一干二净的。还有这些缝隙里面都要刷一下，刷干净之后，直接拿水把残留的痕迹给冲干，然后立即丢进烤箱。看这张卡背面厚厚的一层灰，可以给上面喷一点清洗剂，然后拿刷子，不用担心会刷掉小零件，因为也没有那么用力了。能刷掉的元器件基本上都是已经腐蚀了。看我烘烤完之后，现在看起来就顺眼的多了，基本上看不到什么灰尘了。仔细看一下是哪里被腐蚀了呀？这个位置。这三个板子基本上全部都是这个位置被腐蚀，这个位置是它的5伏供电转换电压，没有的话指定是不行的。像这种腐蚀严重的，清洗只是第一步，接下来才算开始维修。这边这种电阻啊，轻轻一碰就掉了，那不用多说，这个电阻肯定是失效了，没准它的焊盘已经是没掉了，焊盘已经完全没掉了。刮都刮不出来，不过还好，它边上有它的走线，这个走线可以刮出来，电阻还是可以给它焊上去的。焊完之后检查一下其他地方，其实也没有腐蚀的那么严重了，积灰可能比较多一点，洗干净之后就没了。哟，这怎么掉了个电容啊？什么时候掉的？我怎么没注意呢？给它焊一个电容上去吧，核心供电的滤波电容可不能少。还有这个接口啊，像这种卡，这个接口也是很容易坏的。打手电可以从边上看到，里面的触点已经是完全生锈了。接口刚刚没洗到，先看一下电压，全部都正常了，供电已经 OK，各个电压都正常了，都产生了。下面呢就是搞接口了。接口的话，这个张显卡我检查了一下，发现它是两个接口腐蚀掉了，侧边的两个，中间两个还好，中间两个还能用。先把侧边这两个拆下来换掉，一个 DP，一个 HDMI，都是内部腐蚀了。换掉接口之后，第一张卡成功上车，可以点亮了，性能也都没问题，跑分也都 OK，给它烤个鸡看看。第一张卡先给它烤着吧，再来看第二张卡，同样也是这个位置腐蚀，这个转换芯片附近，
这张卡比刚刚那个腐蚀的严重一些，这一块已经发绿了，这几个电阻也是一抠就掉了。一般只有焊盘被腐蚀掉才会这么容易抠下来，这两个电阻的焊盘已经没了，是一个5伏的焊盘，包括这个芯片也没掉了一个角。其他的周边的一些小零器件也要给它全部拆下来检查一下。像这种焊盘如果腐蚀掉的话，只能给它从边上飞线了，飞了3根线，断了3个焊盘。再来查一下供电，供电上面没什么问题的话，基本上就妥了，供电都正常了，检查一下接口就可以了。飞线的部分给它上点滤油，固定一下。看一看接口啊，这张卡的接口还是不错的，内部焊点都没有氧化。它不像另外几个，里面的焊点都已经脏了，这个焊点还是亮晶晶的。这张卡不用换接口啊，上机就亮。好，那么第二张卡也成功上车，再来看一下第三张，最后一张了。这张卡的接口就腐蚀的不像话了，4个接口全都烂了，里面的触点也都没有了。这张卡4个接口都得换掉，触目惊心了。触目惊心。不过第四张卡我觉得比较好的就是它的腐蚀，电路腐蚀没有那么严重啊，它就是接口腐蚀比较厉害一些。4个接口我都准备好了，等一下电路修正常了就把它换掉。还是同样的位置，这几个电阻一抠就掉，还能再说些什么？还是同样的两个电阻啊，还是一样的步骤，刮开，这个焊盘指定也是没掉了。没掉了没关系，可以从边上的走线上面接线。没掉的电阻都是一个5伏的上拉电阻啊，像这种供电神马的最容易腐蚀了。找两颗10K 的电阻换上去。OK，焊好了，再来把接口也给换一换，4个接口全部取下来换掉。这个换接口也是比较麻烦的，因为它接口附近全是密密麻麻的小元器件呢，稍有不慎，手一个抖就掉一大片呢。4个接口已经全部换好了，再来上机测一下，自然是可以成功点亮。一张、两张、三张，3张显卡全部成功上车。那这几张显卡发回去之后，肯定又是下岗再就业了。女生自用99星。